开始。你都啥岁数了，还上堆里头去挖，挖出啥名堂了？这下子死心了吧？好疼的，他觉得要么是要么是我的想法是要把一个小助理，然后要他的说有没有一个苹果箱直接在店，他不是垫高了吗？对啊，他是。已经把腿摔掉了。是我摔在外头了。那么在外头的时候，我是这身衣裳。后来以后，我那两场呢是在里头一个停尸，那的肯定是这个，对吧？我21场的时候你已经穿好了，21场的时候已经穿好了，21场这个外套都已经穿好了。21场是什么嘛？21场就是你死啊，我死嘛？21场，就是有一场呢是这样的。不是还有一个前头第8场啊，第3场，第三场呢，他就是在外头，不是在炕上。不是在某个，比如说。哎，对了，所以说呢，他还是戴着帽子，躺在那到外头不是干啥去了？叫哎，发现了。你得把这个弄明白了，是吧？你不是再确认一下行吗？啊，我跟导演再确认一下。那肯定，你不用确认，你确认吧，没问题。我这一天拿着本子就看这呢，你确认一下，因为他是在外头发现的，他肯定不是穿这个衣裳。对了，哎，你得把这个弄明白了，你。他还是把他，我想还是把他的柜子掀开了，就是那个，腿呀露出来，稍微碰，就站在那儿，然后他脖子靠边上，哎，坐这儿，走走，八个六头，我想，不是不是，站这儿，炕头就靠近缸那儿，杯子那儿，对，放。行，草药婆婆过来接腿那个啊，草药婆婆，你就闭着。来，司机，安静啊！接的就是，就是说就要把接不接的怎么调整一下。这场是另外的一场，从上一场的送饭摸好，然后到这儿晒完之后，把饭倒了。
饿死，就老九嘛，我就等于饿死，然后把饭倒了之后死了。老人是他妈就怕花钱，就是他不去。就是我在想的，就是当然他的表示最好，或者是木月说那个太贵，但木月说的味道又变好，对，叫老头说你看，他不愿意去，他不愿意去，对，他妈他不愿意，叫去他不去，对，他去不去，都怕花钱。嗯，然后再接两下子，就过渡一下。因为我姥姥就是摔断腿，屁股都摔断了，不去，打死不去，就是这样，自己不去，你让我去都不去。就是，那就让孩子，我把这话接上。嗯。我可不接了，你三下医院看看，嗯，都不去，你看。过渡一下。哎，让他去就是不去。嗯，其实这一段腿要是，其实这种腿啊，过两天，过个一礼拜左右就不疼了。他其实不疼了，他那个老炎那个盖的那个东西就不疼了。但是一直接不上，所以老人还可以恢复说话的那个状态，是没问题的。行，那让他把这个、让他把那个哼哼的稍微出来点。嗯，就是包括疼的那个状态，就中气还足，中气还有，因为前面都说那么多话。是，这块别可能哼，好像就已经那什么。好，哥，不要出去一下。就是因为下面最后面再拍你声音的时候，你还是跟沃土说话，什么你想让爷爷死什么，还是有中气的，所以这个气息要出来，别那个那个什么，哎呦，就是真的要疼，确实疼，包括倒吸气那种，哎呦，得出来啊。第二个呢，这边啊，说那个妈妈说那个你给他接一下吧。就那个接腿那个事情，说我可不接，急死了咋办？然后再接一句话，说就用你们的话来说，就是到山下医院看一看吧，到山下医院看去吧，到山下医院去看一看吧。到什么医院？山下。哦，到陕下医，到陕下医院。到陕下医院看一看。嗯。那谁呢？让沃土进来。哎，来，我进。然后呢，草药婆婆只要一说啊，草药婆婆只要一说到山下医院看一看吧，你这儿就开始哼哼了。木月这时候说，你看他不愿意去，爷爷不愿意去，他花钱不愿意去。就老人就是这样，老人永远在这时候他妈就不去，腿断了什么就不去，就是怕花钱，就是这个啊，就顺一下，要不然的话他妈的这个断腿的接不过去啊。对，他不愿意去，怕花钱，他不愿意辞。嗯，对，你说去最近说的很好，我就找辞，对，就是辞，辞，辞，到陕下医院去哪？啊，对，陕下医院你看一下，就说不去就对，好，对，不想去吧，就是那怕花钱，我不接，
万一解死了，还是到山下的医院看一看去。对。不接死，那就不接了。是不是这个话他这话的前头在后头接他那句呗？对，就这个村对的。那他关键是木叶这句话不能接了，就对这话不说了。对，哦，不说了啊。嗯。那我就直接接我那句话，我不接也死。我想想了，然后说是那个，我要说那个，你看，他不要死了，怕花钱。人家花钱，怕花钱。陕虾，陕虾吧，陕哈。陕哈。陕虾。陕虾。到陕虾医院看了。哦，到陕虾医院看哈。鱼。医院嘛，到陕下医院看看。看了。有啥？没呀，到陕下医院看看。怕花，怕花钱的事儿。怕花钱。那咋办？反正我不接了，反正我不接。